诉我之悲，暂无止行也，不知其路。他不知当其来时，有一事不明，故问其何时我来也，有情亦或倾慕之情。彷徨，如果不曾死亡，我不会叹息，更不会哭泣。当我注视你时，我没有失去理智。可当我长久未能目睹你，像缺了什么似的，我迫切地想见你。在思念你时，我问自己，这究竟是友情还是爱情？